大家好，欢迎收看科幻幕府。今天介绍的电影是《西部世界》。这部电影主要讲述了关于在未来世界，一个专门为人类提供各种特殊服务的机器人公园中，由于后台的操作失误，机器人全部失控，大批机器人杀手血洗游乐园的故事。影片定位在许多年后的未来世界，到了那个时候，科技已经飞速的发展，也开始逐渐为人们的娱乐提供帮助，于是一座庞大的成人乐园就出现了。这座被称作迪洛斯的公园主要分为三个园区，分别是西部世界、中世纪世界以及罗马世界。迪洛斯仿佛是一个缩小版的世界，而这个世界和外面世界的不同之处就在于这里都是机器人，而这些机器人的外形都是通过高科技的手段被制作，和正常人并无差异。这里的建筑等等也十分的逼真，完全符合所属园区的时代的历史环境。来这里游玩的人可以通过金钱和机器人做到自己想做的事情，借此来宣泄自己在现实世界中的情绪。其实大部分来到这里的人类对机器人做的事情都无不在宣示着人类的主权，他们可以和机器人做一切不可描述的事情，甚至残忍地杀死他们。尤其是在西部园区中，有一个人工智能的高级产物，那个男人被称作黑衣枪手，他负责在游区内的射击游戏。按照他体内安装的程序，游客们可以拿到手枪轻松地射杀机器人们，以此得到成就感。而被设计毁坏的机器人则会被送走进行回炉重造。男主皮特因为婚姻生活的不幸结束，被好友约翰拉着来到了迪洛斯游乐园，两个人在这里玩起了射击游戏。但他们没有想到的是，迪洛斯乐园里的机器人早就已经出现了故障，机器人中系统出现的次数越来越多，而园区的工作人员也并没有在意。就在皮特和约翰在园区的酒吧里玩耍时，园区的机器人们已经发生了叛乱，两个人都被黑衣枪手盯上了。在四处逃窜的途中，约翰不幸被黑衣枪手打死，皮特只好一个人继续逃亡。他看到其他园区中满地都是人类的尸体，他逃进了一个下水道中。顺着下水道，皮特好不容易找到了控制机器人的房间。皮特将自己装扮成机器人的样子，暂时卸下了黑衣枪手的防备，最后借机用硫酸毁掉了黑衣枪手的眼镜，并用火点燃了黑衣枪手，彻底的击垮了他。电影最后，皮特的脑海中不停地回想起迪洛斯乐园的刺耳的广告词。这部电影其实十分值得我们人类对于科技和人工智能的发展进行反思。虽然看似一切都在人类的掌控之中，但我们并不能放松警惕，任由其肆意的发展。或许电影中出现的画面让我们难以想象，但一切皆有可能。在控制科技的同时，我们也要尊重科技本身，严守科研的原则。因为一旦机器人的运算能力大于人类的时候，人类便开始不能解释机器的行为。喜欢这部电影的观众可以去搜搜看。好了，今天的电影就讲到这里，我们下期再见。